哎呀，那个烧烧的，好厉害！我干净了，珠子，烫的是干净。那，这样一个，这里吃啊，这一个东西。 好能吃，牙齿好坚硬，是不是？它的牙齿磨牙，它你看它吃的时候都是用大牙齿的，是不是？因为它前后面那个牙齿很宽，可以磨把那个磨碎，把它那个竹子的那个。 哎呦！人家这是猪不贪了。他把外套撕了。那一个熊猫垃圾桶。咱们都不干了，他。是不是？看有没有垃圾桶。啊，那里，垃圾桶在那里，看到没？啊。 吃狗啊！你那些还有，歇会，跟你讲。我吃狗。他后来要说什么？又开始掐人，要看哈都，看哪里好吃的。他说：“哎，这猪肚还行。”哎呀，跟你这个手动啊，好凶啊！我的个天！ 你想吃？你看到你两个在那里，你老大哥，你看到？那家的好吃。他用刀砍你的时候，但是还把你脸砍了，好会吃。要不？这脏啊，这个。好脏。这些皮就放箱子当中了，放那个。 我有开工，你看吃的好乖，是。人家肯定吃饱了，把吃的吃了就好，把鸡肉吃了就好。啊，那给这一杯啊。一奶一奶。是吗？嗯。是吗？香。太厉害，是不是？
我们那他怎么还想呢？他应该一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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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吃橙子挺美的。 快点吃，继续吃。好香。你在干嘛？吃的多。吃的多，咋了？慢慢的吃。加个人面的猪肠面。应该塞嘛。小视频。哎呦，我那个钉子吧，它就破了。哎呦，我刚用的。他光吃了一肉了，姐。 他这个不是就是这儿就是毛病吗？嗯。看你们，给你们表演一下。可以。还不吃青的，你看看。嗯。还一身焦似的。他这个。他哪来的脂肪？ 所以，排气长早。所以这人工饲养的时候会给它。都是小田鼠。对啊，小田鼠。所以这人工饲养的时候会给它。都是人工培养的。它吃够，累的了。25斤重，25公斤只能它吃到百分之25。25斤重，25公斤只能它吃到20%。哎，牙齿在凶。 我去吃，我去吃。下次我的第一个小朋友，把网网上牌，然后抓住。哎，找不起了。储存卡不多了。哦，对，刚才刚才叔叔他爬到那里去，怎么把脸往上冲了？爸爸抓住我的两个脚趾头，然后把我往上拉。 可能还是要增加它的活动量，是吧？那你看看，看一看看，看你怎么样。还家人吃干的，两只呢，擦屁屁，这个睡了觉。 混这儿了都嚼不烂了，就一个吃，就等到那个。加油！我让他擦擦，把土上没脏了。别来了，这个家人吃别人的，吃到皮蛋。桌子皮是啊，我把这皮。好脏哦，没人来扫的吗？ 走，干嘛？走啊！哎呦，疼你了，他疼你了，嗯，他这里好吃的那个。 我那还不行，不行，俺那边在，不行，你都没有。